重磅消息，重磅消息啊！勾践江湖10周年限量纪念版就要新品上新了。这次我不打算抠抠搜搜的了啊，我会在视频下方按照点赞评论最高的钓友给您送一只我们家的纪念版。4月20号晚上7点钟我们新品上新，4月21号我们就公布中奖的钓友。这根杆子不管是从价格、品质，还是说你后续拥有了它之后能够享受到的各种权益，都是会惊艳到你的。4月20号晚上7点钟，记得锁定我们直播间，新品限量首发，不见不散哦。哦，对了，赶紧去评论区躁动起来吧。